罗副主任，各调整站的站长，还有各位师兄姐好。好。我叫林家雄，我是大埔站的义工。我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的是说，我这一年来我参加我长生学，如何利用长生学的方法，把我的免疫失调整和寒症治疗好。其实这个话要从8年前开始讲。那8年前来讲的话，在春天的时候，那我本来是一场小小的感冒咳嗽，可是到后来竟然发展变成了晚上1点到4点多，我都会咳嗽。那种咳嗽是很厉害的咳到后来是气喘的咳嗽方法。所以说那时台大帮我验血那些检查完之后，跟我讲我是免疫系统失调。那后来我就到内湖的中国医药学院去检查，然后他也帮我针灸拔罐所有都诊断了。结果他跟我讲是说我的寒症是很厉害的。所以说后来来讲的话，这花了差不多6、7年来讲的话，我都是怎么讲呢？吃遍了各种药方、偏方，然后针灸拔罐，然后那个民俗疗法，我都试过。可是这些效果我发觉都是治标不治本。那在去年的5月，我参加124期的长生学的初中级班。那在第2天调整，就是开穴师帮我开完4号跟5号穴道以后来讲的话，我的整个胸部就放轻松了很多。然后到后来来讲的话，最后一天我还问一下魏老师，我就说我有寒症，那我要怎么办？他说你回去好好的静坐，多静坐就可以了。可是我回去以后来讲的话，我试过静坐，然后我也试过那个自我调整，可是我觉得这个效果对我的寒症来讲的话，好像帮助不大。那所以说我后来讲的话，就去调整站帮人家调整。可是我发觉说，我们内湖大湖的调整站，那时候1个礼拜只有礼拜6的下午2个小时，我觉得不够。所以说我那时就跑去其他朋友的办公室，然后我就看到，那天正好看到一个，他拔罐后以后，全身都是拔罐的弱剂。那我就想到魏老师讲，机会来了。所以说我就跑过去跟他讲说，我有学一个自然疗法你要不要试试看？所以说我就帮他调整。我帮他调整了之后，我就觉得不一样。因为调整站可能大家时间都不会很多，可是在那个场所，我可以尽量我的时间去帮他调整。那我在帮他调整完以后，我发觉我全身就是那股热气很就是那个，对，我还会流汗，所以说我就发觉说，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对于我的这个寒症，我要想要治疗我的寒症是一个很好的方法。所以说从那天以后，我就开始帮很多人调整。再说来讲的话，尤其我看到几个朋友，就是我那时开始帮他调整。那从此以后，我就会我的就是整个的这个寒症就是夜咳的这种情形来讲的话，不到3个月，我就自然而然的我就不咳了，晚上我不会咳了，而且我本来有时间，也不晓得什么时候就好。然后我的手痛，手背这地方酸痛那个来讲的话，无名的酸痛也不知不觉的好。那时我觉得说太棒了，我的这个寒症就是从此就不会再有。可是嘛，后来我又想说，再复习多听一下魏老师讲的，那我又参加了125期的课，然后后面也上了126期的课。可是上这
2次课来讲的话，刚开始前几天我真的是很后悔，为什么呢？因为平常我不会咳，可是我进了会场，进到这里面，我就会咳，而且咳得非常厉害。所以说6天前面几天来讲的话，我都必须要怎样呢？就是自我调整，度过一个2个小时的夜晚，可是在我在参加125期的时候，我到了第6天，我发觉我不会咳了。OK， 到参加126期的时候，我第3天我就不会咳，为什么？大家有没有想过？是因为我们在第2天跟第5天的时候，开穴师会帮我们开我的死穴西4跟西5 ，OK， 他帮我开穴完了之后，我的能量增加，所以说我体内的很多的寒气那些都有被排除掉。那我那时候就是帮别人调整，一天调整4、5个人的时候，我就发现说，真的我的循环加速，我身体会发热，然后我隔天我排便我会增加，而且很臭，这个来讲的话是我整个的循环加速。可是就是我讲说，我后来参加125、126期的培训的时候，复训的时候，那我又发觉这个情形了。但是后来我发觉说，这是很好的一个见证就是我可以慢慢把我身上的垃圾慢慢的一层一层的被挖出来，被排除掉。所以说，在后来来讲的话，我回去内湖大湖调整站了之后来讲的话，我是很高兴的心情我去参加调整。可是我调整完了之后，到最后面，我们站长都会叫我们说，留下来静坐一下。那我参加静坐的时候，我发觉不对劲，因为不要5分钟，我马上狂咳，不知道为什么原因，我就是狂咳。狂咳来讲的话，那我到最后我都会跑到外面去，我没办法，就是参加那个静坐。那到最后面来讲的话，就是去年年底的时候，站长问我说：“你要不要报考高级班啊？”那我就面有难色，我就说我参加初中级班就已经那么辛苦了，我参加高级班来讲的话，我可能会渴死所以说我就不想要参加。可是站长还是很鼓励我啦。那后来来讲的话，就鼓足勇气在126期的那个群组平台里面，我就提出了我的问题，说参加那个平台，我现在会咳。后来嘛，张家海副站长他又回我，他就说平常不会咳，那气场太强的时候你再会咳，那这个应该是来讲的话，就是你的湿气太重。那古人说，千寒易治但是一湿难除，就是一个湿气就很难搞定。那湿气会粘连，就像油入到面粉里面去所以说他就说，我的湿气在我的脾脏湿气是在脾脏。那他是说，我是借由我的肺部想把这个湿气给排出来，所以我不会咳。他建议我要调脾脏，还要肾，还有就是我的胃、膝上，他这个地方你调看。结果我调了3天，然后礼拜6我又去大湖上，那一天到后来静坐从头到尾我都没咳，所有人都吓坏，他说你这几天才没有？我说这几天就好了。我说没有啦，讲起来就没有什么价值可是这就是宝贵的经验。说实在，我非常感谢魏老师还有所有的站长给我们的帮忙，谢谢大家，谢谢。